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 Q 的频道。今天要为大家介绍全新版本的竞技场角色愚公，这张卡片价值非常非常高。好，那它本身 CD 5可以解决石化珠，哇，这个效果就已经非常非常的 OP 了。好，那再来是说符石会随机转换，这可以解决像是整版锁定啦，或者是风化符石太机车的地方，都可以直接去做解决。好，那再转换的条件是木符石出现几率直接变成零。然后光符石以光人类符石替代，哈，他是光神欸，为什么变光人？这个不知道是不是设计上面错误。有两个可能，第一个他本身是光人族的种族，第二个他本身这边写错了，是光神族的族子。但不论是怎样，反正他就会帮你上一个种族族的效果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好，那么以上就是关于这张卡片的所有分析啦。如果大家想要看更多关于新卡的分析的话，不用下载电脑，去分享铃铛，下载新的频道，绝对会有你。那我是张凯，我们就下部片再见喽，大家拜拜。